让隐形杜文泽俯首称臣。有一首歌让天后王菲甘拜下风，有一首歌号称唱一千遍也学不会，一首叫忐忑的另类民歌啊，被称作神曲，爆红网络。这首让人欢喜的无词歌让许多网友争相模仿和挑战。今晚忐忑原唱者创新民歌艺术家龚琳娜现身跨年演唱会，神曲降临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哇，准备好了吗？龚琳娜，这个将是我们给力队要上场的明星。没错，其实呢，我们今天在台下，我们台下呢都是我们助威团的朋友。听说你们有很多人会唱《忐忑》这首歌，要不要挑战一下？谁来？谁来？来来来来来来，别急别急别急。好，这样吧，我们这位女生，好不好？你来好吗？好，加油啊！还可以耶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好了，那接下来呢，我要特别介绍一下我身边的这位男生。你别看他是个男生啊，其实他是个音乐老师，他的名字叫做罗以涵。哎，罗以涵，听说你可以把我们龚琳娜的这首《忐忑》，有中国味道的《忐忑》的歌曲，跟现在最红最潮的 Lady Gaga 的歌融合在一起，天衣无缝，是吗？不会吧？对对对对，很欢喜。要不要试一下，好不好？可以可以。好，来加油。算是一个麻辣音乐教师啊，你没错呀，刚才我还以为是同学呢，没想到他是音乐老师。好，接下来大家要不要听听看原汁原味的忐忑？要不要？要。哎，不过在这里我还要特别声明一下，我们的龚琳娜呀，她是一个因为这个唱歌非常极致嘛，然后表演也很极致，所以呢她有在2009年的时候获得欧洲聆听世界音乐最佳演唱大奖，也是这个非常有创新精神的歌唱家。所以接下来让我们现场用最热烈掌声欢迎龚琳娜。